你哼唧啥呢？哼唧。刚才听到这边有人在哼哼唧唧的。来偷拍。偷偷的拍一下。不是我不拍，兄弟们，我操！我一走到这边上，人家不上了，我靠！出来3个女的一直盯着我看，我操！我整的我不敢拍了，我不知道他们在干嘛，害怕他摔我的摄像机啊。Hello， 接到一个活儿，刚好就是去温州的10点，今天10点装货。我现在提前往那边走。从往奔流连，这就是大路吗？妈的，这他妈的差的也不远。本次导航结束。位置在哪个地方啊？上泥村那边，就在那里是吧？对呀，我绕了一圈过来的。就这边过来的是吧？对。好，靠。我掉个头吗？用？你不用掉头哎。这里出去都大路啊。啊，这边能出是吗？这里出去都大路。好的。104。就是得走104的。这都是吧？对。操，能装得下吧？我这个小4轮都装得下，你这个车这么长，我本来叫个小4轮。来，反正不要那么高一点，不用跟来贴，这样应该可以啊。杨梅？我们这边这是杨梅啊？对，杨梅树。我看这边也是花草挺多的，路上看到有好多大棚。这个车我没装过，知道吧？这种车一样装的话是一样装。太大还是说怎么办？不是太大，这个车厢是多少块？1.8米啊？1.8米。那我们这个车厢是多少？我们这个小货车。小的不知道，你们那估计没1.8米吧？8个好快点半夜呀，这个很低，装到起来呀。哪里都要跑。对呀，哪里有活儿就送到哪儿就算哪儿呗。送到温州就在温州待着。这东西刚好是送到温州的，这是我老家的一个姐从老家给他捎的，还有别的东西呢，不光这一点，那箱子里边都装满了。这样子。给他从老家带的东西，刚好。刚老家过来啊？一周左右吧，走到这边了。1周左右了。对。刚好送到永嘉县。哦，巧了不是？巧了，我昨天晚上我第一次下那个货拉拉平台，我自己刚刚下载下来。
哎，我搞一下。他说你可以叫的，你叫一下。那我说我谢一下，给你搞一下。不用再往上摞了，啊随便装2排，这不16个吗？嗯，总共14排就够了，你自己数吧。现在几排了？ 2排吧。现在2、3，现在都3排了吧2排。 ？2排是吧？ 2百。行，你看装吧，反正后边装多点儿，跑着也好跑。哦，好吧。后边后面给你少装一点。后边装多了，前面它跑着轻，都可以。送掉你们这个，干不起啊？河南河南那边可能种不起来。这种不起来的，我们那儿能种苹果，苹果，种苹果、种梨可以的，桃子都可以。种不起来哈。这种不行，这种我都没见过。不，你们那没。我啊，没有，种不起来的，这么长不大，估计能种起来，长不大，估计。不，那边估计那个气候不行。就是气候不行，冷的时候太冷了，我那冷的时候也零下10几度呢，零下1度啊？零下十几度的，还零下1度，10几度嘞。零下1度那就现在估计是零下1，也得零下好几度。前几天刚下完雪，还下雪啊？郑州，我来的时候刚下完雪，郑州。今天啊？就是下啥1周前。19天。对，小苗没挑，来不及挖。走了，老板。哦，微刮跑就行。那个队伍呢？对。叶黄，多少钱呢？ 10块钱，什么东西啊？这是这个吃好的吃的，什么东西啊？我不知道。这个种米下米不大要，好甜好脆的。我我老看人家不会批。一包10块啊！今日初5啊，就一点点10块，我们洗不出来，现在多啊。快，给你扫码。别的东西走了没事，有没有，10元是吧？有没有注意？便宜点儿，没便宜，便宜。 78不岁了要了，，不要了，不要没事。便宜点呗。哎呦，我这个不是2个字。你这大娃，我靠，你这真是会做生意。行，10块钱给你扫过去了啊，扫完了，今日初5就100啊，就是。绝对不会骗你的。哦，谢谢。拜拜。拜拜。靠左行驶叶子50米，到达雁荡山收费站。叶子透丁沈阳头的男人在这儿。请注意，过收费站后70米向右前方行驶。你好，ETC 要办理吗？现场免费办的。公司的车，他们自己都办了。即将向右前方往温州方向。能让还拉会儿吧？向右前方往温。
到啦！请输入通行卡，等待支付通行费41元。支付成功。右转进入红三线。谢志玲，感谢志玲。哟，油菜花，漂亮的油菜花。即将左转，到了。左转，随后到达目的地。楼内。啊，我在。哦，写完了，刚好把这东西也送到目的地了。出发，兴隆家苑。去人家家做客，不能空着手啊！家里边还有个孩子呢。整点零食吧，找了个赵一鸣买点零食。中国人的习俗，做客不能空着手。现在谁拿的摄像机谁牛逼，拍照就完了，一拍他都害怕。一般嘛，一大包花了45块，不能到人家白吃白喝白住啊，给他孩子买的。不知道咋回事。哎呦，大江，弄啥嘞？拍视频呢。拍视频呢？这一套买了多少钱？2000。不多啊，不贵。估计是上一代的。最新的，上一代的1000多。
不是涨价了，这个买的时候1700，现在2000。不是发售价2999吗？不是一个东西吧？一个360不知道一个大江岸。这是那个啥？大江岸这个是？看不着，反正2000块钱。估计现在都老了。哎呀，肚里疼慌，不知道咋回事。不能喝水。这还是个牌子嘞，这是大牌子嘞。你看底下就把这个箱子，我都早想扔它来，我说，哎，有比没家强。不是一块啊，其他的是给你儿子买的零食，我看看。你买了？哎呀，随便拿就行了，这东西我看见了头疼。都，反正没多少东西来，都这一箱是面，鱼肉丝儿。这玩意没买了。不知道鱼肉丝啊。从网上东北买来那个米面儿。不知道不懂，反正让带就带了。先上去吧。过来。你知道发的啥不？现在？发油管，没发国内。俺朋友帮我发油管来，现在。油管你进了啥？他有账号，反正都是现在刚开始，都是我今天这次出发的时候刚开始发，没集齐来还。先尝试再看，找对标账号，看看啥货。对标不对标，先别说这东西，你再对标，它也不就是火的比较慢。对，反正慢慢来呗。啥时候有一个视频？吃上高级的了，今天赶上生活了，海鲜。这是。我操，牛柳是吧？